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十首《佳人》，杜甫。佳人保护，十八有佳人，游记在空阁。朱颜两家珠，玲珑一出梦。关雕写霜乱，应得朱砂凉。关歌何家论？不得休国用，西江傲水呀，万树水转角，湖色浅薄里，鲜艳美景。合欢相对时，鸳鸯不独享。但见仙人桥。能问旧人客，在山转水清，出山转水多。西边卖竹灰，天罗布网罗，荻花不残花，彩蝶当云娇。天寒吹绣薄，一抹一绣凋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